大家好，今天是一个鼻影的修容教学视频。很多新手化妆会忽视到鼻影的这个部分，以为拿刷子随便的扫几下就画好了，或者学一些滤镜美颜开到10级的教学视频，画2条直直的死亡直线。那么这样肯定是不行的，会显得妆容非常的假，而且脏。那么今天我就给大家分享一个我画鼻影的一个小方法。那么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吧。首先第一步，如果你的鼻翼很大的话，你先不要去修容，而是用遮瑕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很多人其实不知道，这是缩小鼻头鼻翼其实最有效的方法。那么我们现在就用这个颜色最浅的遮瑕，刷在鼻翼的两侧。我先刷上这边给大家看看对比效果，用手指轻拍一下。我们可以看到这边遮瑕过的鼻翼明显的比这边小了一些。这个遮瑕的原理其实是把鼻翼旁边泛红的地方给解决了，这样的话视觉上就会显得鼻子会变小。其实还有个原因，就是因为亚洲人多少都会有一点点凸嘴，所以这个鼻子这边面中线就会看着比较凹陷。那么我们用浅色的遮瑕把这里提亮后，这里就会显得鼓一些，所以视觉上会看着鼻子变高了一点。第二步就是用这样的刷子去修一下我们的山根，蘸取阴影。我们修山根的时候，其实不是越细越好，不要修成2根直直的线这样下来。如果你的鼻头不是特别小的话，你修山根修得很细的话，就会显得鼻头会变得更大。扫在山根的地方，在这个眼头旁边凹陷的地方去刷，一定要连接到眼窝这里，这样会晕染的比较自然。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开始有立体的山根了。然后修山根的话，在眼头的斜上面这里凹陷的地方要加重一点，这样的话就显得鼻影比较有层次感。这个地方。第3步，修我们的大鼻头，用这样的一个扁头的小刷子，这个小刷子在鼻头的这里画一个V 字，这里 V， 这样的做法是让我们营造出一个比较小、比较尖的鼻头。然后在鼻翼旁边的这里少量多次的晕染。现在鼻头也是上完阴影的效果了。但是你们会发现我少了一步，就是中间的部分。那么这个部分的话，我们画完的山根和鼻头就轻轻的用大刷子带一下就好。现在就是最后一步，上高光。我拿的是 MUA 的高光，刷在山根的地方，连接到额头，不然的话会感觉衔接不太自然。中间的这一段就不用刷，不然会显得比较假。然后鼻头，好了，现在已经是修容完的样子了。最后我想告诉大家的是，不要觉得鼻影刷起来很简单，如果你没有处理好鼻影的话，就会显得整个妆面都非常的奇怪、很脏之类的。然后就是每个人的鼻子其实形状都是不一样的，你一定要了解好自己鼻子的形状，再去看哪些地方应该去修容，再去调整。好啦，今天的鼻影教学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觉得对你有帮助的话，你喜欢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评论、加转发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